要他出来没问题，要就是他往往扑你嘛，扑你扑你，但是过了以后，但你找不到外线那个人，对对，就那一下差了一点。刚刚所以很多球已经中间死掉了，中间那球然后死掉，你不知道投谁狠一点，然后就有点失误啊，或者说传完机会也没了。他不会被打，回头回头回头，
交 SSO 是哪边？Thank you.
是蛮炫的。往里，往里，往里起。冷得的地方上去。